豆阿迪嘎豆，主播抽了吗？既然现在要抽啊，你刚好来的很是时候啊，来了来了，我们要准备了，各位，我先把那个邀请关掉哈。来，各位，我跟你讲，大家都在说啊，不知乎乎强不强？我跟你讲，哲平一点都不 care， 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啊，因为哲平只要他出女角啊，我就很开心了。你知道我当初看到这只角色的时候，我想说，哎，女的，哎，会不会是之前我们那个有认识的那一只啊？结果后来我看到，哈，那奇怪，这怎么感觉有点像是，拿扇子，怪怪的。哎，就一看，哦，格斗大赛啊，就是不知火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来吧，好不好？好，来吧。这游戏好不好玩？我是觉得真的还蛮好玩的，但是，哎，就是入坑来说的话，可能会稍微比较麻烦一点点。比较麻烦一点点，好不好？反正我跟你讲啊，女角就是抽烂，没有什么好说的。来，各位，哦哦哦哦哦哦，先看一下他的大招哦。他这边大招的效果好像最后的释放的时候还要按什么上下左右 A B， 是不是？有点帅，好不好？你看这边，下左下右 B， 然后会放大招，好不好？我觉得这次真的有点帅啊！来吧 ，Go Go Go！花蝶弄飞舞，我们这边总共是102张的杰森符，再加上55111的这个勾玉，大家觉得今天能不能满命呢？我们就来跨买解，好不好？我先看一下兑换商店可以兑换什么东西，好像也没有东西，来吧，开抽喽，没问题，先来第一个十抽 ，Go Go Go， 开门，亮晶晶。啊，没有，直接先出了一个紫色的，好不好？紫色我们就直接快速跳过，不要跟他浪费时间，好不好？第一个十抽，干枯，我先去找一下老板娘好了啊、哦，我觉得这个还是得去找一下老板娘泡茶了，对不对？泡茶，老板娘，安安，いらっしゃいませ，来摸摸老板娘之术，好不好？刚刚我们的这个第一次十抽直接烂掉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第二次20抽杰神符，来亮晶晶，哎、欸，不对吧，怪怪的，可是这边有这个片哦，好不好？目前学武林我还没有，就是让他满命，好不好？应该是 OK 的，来第30抽，该亮晶晶了吧？谢谢大家不知火舞，谢谢。哎，怪怪的，怪怪的，不对，我觉得有点怪怪的，这不是我想要看到的画面，各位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再去找一下老板娘。哎，老板娘，不是啊，以前找你都有用啊。关于禁忌币，不必了，再问一下，没事，想看看你而已。不对，我开始方了。第40抽，亮晶晶不知火舞，谢谢大家。看，哎，不会我这边送的结神符全部一张都没有吧？哭啊！完了，音效有点飞哎、欸，完了，我决定我要重开游戏。不对，我觉得怪怪的，怪怪的，不对啊，唔掉哦，不该是这样子的。来第50抽，不是哦，虽然那些卷子跟那些那个勾玉都是送的，我根本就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但是这样也怪怪的，好不好？找小娇，哈，我知道问题了，白痴，因为我现在换的是小娇，小娇在挡人啊，白痴，我应该要换新姐妹。哇，这小娇在挡，我跟你讲，这小娇在挡。小娇不想看到不知火舞，因为会抢他的位置啊，各位。我觉得是小娇的问题。来，把小娇换掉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。小娇换掉，马上出彩。这就是小娇在挡啦，各位。小娇在挡啦，来了，各位，不知火舞又来了，感谢大家了，好不好？来了。你看。小娇换掉，直接就有不知火舞的这个碎片了，各位，来了，不知火舞，哦，看到没有？小娇在挡，50抽带走第一只
的不知火舞参上。这小教的问题，各位是不是小教的问题？我就说是小教的问题吧。北基还带着小教啊，泽平，没问题，不知火舞参上，五十抽还没用到我们勾玉，好不好 ？OK 吧？各位你们觉得还要继续吗？我觉得这是小教在挡哎、欸，聊天室想看打个加一，好不好？我们可以来抽烂不知火舞怎么样？这边五十抽就中了耶，还不错。要是不是？肯定抽烂是不是？啊，来来来来，抽烂抽烂抽烂，来继续哈。反正我们现在换了不知火舞出来了，他应该会继续燃烧自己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跟五十抽直接中一只，再继续。好，没了，这边是正常的，好不好？紫色的，我跟你讲，这是忍者必须死啊！我对他很熟的，好不好？但是希望他给我更多的一些碎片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。好，这边都很正常，好不好？紫色的，一百抽出两只的话，是不是够嗨？来，第三十抽，亮晶晶。啊、哦，没有，很正常，紫色的，紫色直接跳过，跳烂，再来。第二只不知火有木有？没有，紫色的，之后卡池不会放了是不是？那我觉得真的是要趁这个机会赶快抽烂一波哎、欸，对不对？亮晶晶啊，没有哎、欸，哇，没嘞！最高纪录300抽5命，你目前大概400抽要6命，你加油！不过我们已经失败了、欸，完蛋了吧？400抽6命，拼起来拼起来不够的，用勾玉来补。亮晶晶，各位！哎、欸，完了，这是武器，对不对？这没了，这是武器。哈哈！哎呦，雷公来守门啦，各位！然后一大堆那个学武林的那个，继续哦，我们抽完好不好？抽烂，直接大爆抽。反正我现在是怀抱着大爆抽的心情来跟大家玩的，确实是挺难抽的，好不好？啊，小教的碎片，我们快速五万勾玉，哇，又是武器！八七耶、欸！哇，卢龙之渊，卢龙之渊不错哎、欸，再一把我们直接嗨起来哎、欸，再一把我们直接涂满。哎、欸，不是啊，不要再给武器了，给角色啊！不是哦，怎么那么难抽？哎、欸。没了吗？我们是不是不该继续啊，各位？我们这样是不是有点浪费啊？我们应该抽一只就开心心了。可是我们现在一直在浪费我们的那个勾玉啊，各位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各位，我们要停手吗？我们要停手吗？我们要停手吗？好，妈妈先把飞气洗掉，好不好？先把飞气洗掉，应该就 OK 了。嗨，来了，第二只不知火舞，各位，感谢大家，好不好？不知火舞参上，干！操你妈，小黑，没了，难得出角色没了。哎呦，欸，很难呢、欸，很难呢、欸，而且他额外的碎片也没看到不知火的。对不对？好扯哦！啊，又是武器，再来一个卢龙之渊，哦，又是神岩杖，我神岩杖已经满到一个烂掉了，各位，完了！哇，哎，角色很难出哎、欸，我怎么觉得当初抽那个小教他们的时候没有这么难？啊，又是武器，完了，烤肉串。哎、欸，有不知火舞的碎片了，哇，好像有点衰哎、欸，真的有点衰，完了，我开始有点紧张了，各位，怎么会这样？好，没事，继续。
出去喊一下，运气就会变好了。的头，不是哦，怎么那么难啊？哎，来了，这只应该来了吧？不知火舞参上，各位，不知火舞参上，两只，可以可以，可以可以，还算行，两只两只，有，没事没事，现在才是真正的开始，各位，准备来了，各位，不知火舞。这边就直接跳过去，有的碎片很多，还行，好不好？有碎片就赚了，来了来了，来了来了，有碎片就很赚，好不好？不然就是给我不知火舞的碎片，来，不知火舞的碎片多一点，第三只，哎、欸，是真的有点难出哎、欸，不是我在讲哎、欸。来了，来了，没问题。不知火舞参上第三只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各位绝对不会歪。不知火舞参上，不知火舞参上，来，没问题。三抽三抽，三只三只，来了来了，我跟你讲。真的，后面才是真正的开始，各位，别紧张，好不好？现在才真正开始，再来再来，不歪就好了。连击没问题，两只，哇哦，两只，各位，大家看到没有？两个不知火舞参上两次，没问题，不知火舞参上干，不要你呀、啊，小家伙。怎么会是你？白痴哦、喔！不知火舞参上啊！没错，干！这两只我都满命了，不要闹喽！啊！婆都来了，婆都来了！哎！哎呀，婆都来了，婆都来了！哎，又到了紫色环节，拜托，拜托！再来再来，没有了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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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为什么刚刚那歪那两只北七，那两只我都满命了，各位，啊，没办法吗？五万没办法满命不知火吗？武器如龙凌渊，哇，疯狗 ，no no no， 来来来来，继续继续。啊、有碎片，有碎片就赚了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快抽完了哎，各位，我觉得目前来说运势应该普通吧，我觉得是普通。啊，如龙凌渊，哇，苍月，啊，没啦，不知火舞，再来一个角色吧，好不好？再来一只，我求你了，要没钱啦，要光啦！哎，来了，再一只，再一只，不知火舞参上，好不好？再一只，不知火舞参上，该来了，该来了，刚才连歪，这次不会歪了吧？不知火舞参上 ，nice， 三只，吼，三只，三只。再来再来再来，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，在这边再两二十抽，再两只满命啊，没有紫色的，再来再来1680最后一抽，亮晶晶不知火舞最后一只带回家，没有，没了没了，但是有两个碎片还行啊，赚，我们先看一下现在多少了，好不好？不知火舞命格升格。升格，哇！哎、欸，连三命都不到哎、欸，